女孩只是咳嗽一声，体内的细胞瞬间炸开，蓝色肺炎细菌立马闯了进来，黄色葡萄球菌紧跟其后。他们的目的是要杀光所有居民，不然主人的身体就会出现各种炎症。红细胞们吓得连连后退。关键时刻，一道白色身影快速跑来，只见她凭借灵活的走位救下一位漂亮的红细胞美女，然后冲向另外2个细菌。虽然他们的触手十分灵活，但白细胞还是轻松地将其切断，接着用尽全力踹过去，拽住他们的触手，用反弹力夸夸夸地登上高楼，哭哧砍掉细菌最后一只触手。然而就在这时，葡萄球菌走了过来，可他还没得1-2秒，就被白细胞直接把它送走，瞬间化成白白的黄色粉末。虽然入侵细菌已被消灭，但主人体内还有更多的细菌。毫不知情的安娜来到肺部，正想更换氧气瓶，谁知箱子却被一根触手划开，下一秒蹦出个肺炎球菌，正恶狠狠地盯着她，想把她当成自己的下酒菜。安娜以为自己要凉，关键时刻白细胞帅哥从水泥墙里穿了过来，但他害怕伤害到主人的肺部，只好把肺炎球菌引到安全地方。几人一边跑一边动手，很快来到支气管的位置，看到细胞们只知道逃跑，肺炎球菌得意地快速往前冲，下一秒直接掉进陷阱。白细胞赶紧按下免疫开关，傻乎乎的肺炎球菌立马被一个透明罩困住，无论他怎么挣扎都没用。可恶的细菌经过层层关卡，被运送到火箭当中，伴随着巨大的轰鸣声，火箭快速起飞，到达一定高度直接爆炸。随着女孩一声喷嚏，病毒也被彻底排出体外，全体免疫细胞也取得了这次胜利。这时女孩看到暗恋对象，她兴奋的心脏开始狂跳，随着肾上腺素的分泌，体内的细胞也开始狂欢，所有人都开始热情的舞蹈。美好的时光总是短暂的，这时女孩的膝盖不慎擦伤，这对身体来说竟是一场灾难。如果处理不当，细菌便从伤口中入侵。这时来了一群小朋友，他们可是修复身体的主力军。血小板，只见带头的血小板一声令下，无数血小板来到伤口处，利用凝血因子将纤维蛋白连接起来，然后不断的抖动，产生彩色的血小板。随着血小板越来越多，很快就把破损处填满了，并且喷射出彩虹球，覆盖在伤口的地方。随后大量白细胞和红细胞直接跳了下去，红细胞安娜也被推了下去。在伤口没有完全恢复之前，它们都粘在上面不能动，也就是我们熟悉的结痂。而生活在我们体内的细胞总计一共有37万亿，每个种类的细胞作用都不一样。到了晚上，女孩觉得额头有些烫，好像是发烧了，没想到体内感染的细胞发生分裂，它们就好像丧尸一样，开始攻击正常细胞。安娜再次成为攻击目标，这时大脑发出指令，幸好 T 细胞赶了过来，白细胞也赶到现场。可他们发现让人震惊的一幕，感染的细胞已被全部消灭。原来扛着砍刀的女孩是厉害的 NK 细胞，她可是免疫系统中的超级战士，最擅长单打独斗。就在他们以为安全时，外面却又传来嘶吼声，原来是还有更多的感染细胞。小姐姐立马冲上去，开始无差别的杀戮，白细胞也紧跟其后冲上去，对着敌人酷酷酷的一顿输出。在众多细胞的努力下，终于缓解了这次炎症危机。而感染细胞的尸体会被送到免疫液中，通过鼻涕或者汗水排出体外。而这边白细胞发生了意外，没发育成熟的细胞会被清理，而一个小男孩开始反抗，没想到居然发生了变异，现场的白细胞瞬间被感染。男人吃了不良玉米，却给肛肠部带来巨大的危机，男人快要憋不住了。大脑的指令是等会再拉，可这条指令只影响到外肛肌，内肛肌根本憋不住。就在双方要开战时，男人发现2公里外就有公厕，顿时他就放松警惕，直接放松了对肠道的约束。随着警报声响起，2股势力瞬间进入战斗状态，就连运送氧气的红细胞也被推了进来。谁知同事送的玉米棒子没有彻底煮熟，内部已经开始变质，可男人并没有在意，依然把苞米棒子啃食干净。随着难闻的臭屁袭来，一大波便便就冲向了排泄口。幸运的是，在众多部门的配合下，勉强拦住了他们。眼看离服务区只剩1公里，他赶快踩紧油门，可前面却堵得死死的，这让他立马崩溃，便便想顺势涌出去。好在外肛肌十分牢固，硬生生把粑顶了回去。只要坚持，胜利就在眼前。男人凭借强大的意志力，给外肛肌提供无限的力量。可红细胞已经感觉到危险，他们必须马上离开这里。这时男人已经来到服务区，迫不及待地赶紧跳下车，可痔疮突然破裂，红细胞瞬间被冲走，男人不得不咬紧牙关，死死夹住自己的肛门。终于来到了公共厕所，本以为问题可以解决，没想到厕所不仅满了，还有不少人在排队。这时里面传来冲水的声音，这意味着马上会有位置。他厚着脸皮挤进去，总算可以尽情释放了。随着大脑发出指令，其他细胞赶紧闪开，巴巴们兴奋地冲了出去。眼看红细胞马上要被带走，朋友死死抓住他的双手，眼看红细胞就要完蛋。关键时刻，男人终于停止了释放。就在他们准备离开时，男人突然感觉到不对劲，第2批汹涌而来，这回却轮到了朋友。
尽管红细胞拼命拉住他的手，但这股能量太强大，他还是被无情地带走。释放后的男人只是喝了口酒，却让细胞们可以放纵一下。在酒精的作用下，全年无休的红细胞喝醉了，他们来到人人向往的肝脏区，来这里分解酒精。主人接着吸了一口烟，肺部的居民苦不堪言，不仅严重变形，还长期得不到氧气的输送，末端难道就该死吗？可他们也没有办法，有毒物质就被随意的堆放，估计血管很快就被堵塞。上级只关心供氧指标，根本不顾及红细胞的死活。最可怜的是红细胞没有退休，只能一直工作到死。更可怜的是死还不是终点，他们会被送到暗室，尸体还要为其他细胞提供养分。这就是红细胞的一生，只要身体的主人不改变不良的生活习惯，这些细胞只能生活在黑暗中。没想到很快女孩的身体发生意外，白细胞发生变异，变成了可怕的癌细胞，当场消灭之前的前辈们。突然巨大的针管从天而降，没等红细胞反应过来，就全被针管吸了进去。然而没过多久，他们发现自己被装进特殊容器里，结果下一秒他们就被输入女孩体内。原来是女孩流鼻血，被检查出得了白血病。父亲为救女儿，给她献了自己的血。由于癌细胞的疯狂肆虐，无论是白细胞、红细胞还是血小板，全都没有足够的人手，就连独行侠自然细胞如今也只能联手作战。可骨髓区已经开启防御功能，对所有入侵细胞发起攻击，变异细胞居然不受影响，而好的细胞却被炸飞了出去，感觉这个身体就要完蛋了。女孩体内的正常细胞和变异细胞展开一场大战，因为迟迟没看到红细胞送氧气过来，顽强的白细胞只能拼命抵抗，准备杀出一条通道出来。与此同时，红细胞已经全军覆没，只剩下安娜一个人，但也体力不支倒在地上。关键时刻，手拿大砍刀的巨噬细胞赶过来，说了一句交给我吧，就卡的跟变异细胞厮打在一起。别看巨噬细胞长得漂亮，打起仗来更是帅气的无话可说。消灭完变异细胞后，他让安娜打起精神来，骨髓深处正需要氧气，等他赶到这里，早已经变成一片废墟。此时女孩正在接受化疗，体内瞬间出现一道蓝光，被光线照到，所有细胞全都消失不见了，其他细胞吓得到处躲藏。虽然好的细胞也被杀掉，但目前也是最好的治疗方法。为了避免被除掉，两个好的细胞拼命奔跑，躲进身体的角落里，本以为逃过一劫，突然最厉害的癌细胞出现。此时他觉得肚子饿了，于是伸出变异的手臂，哗的就朝俩人甩了过来。他可不想留下任何活口。这个癌细胞本来就是从白细胞变异来的，在战斗力上也是强的可怕。1146号只能勉强应战，但也很快败下阵来。随后他抓住红细胞，关键时刻白细胞从血管壁里穿进来，酷吃砍断癌细胞的胳膊，变异的白细胞终于被解决掉。但如今的骨髓不能继续造血，存活下来的白细胞受伤严重，他拒绝安娜送来的氧气，希望把氧气送给需要的战友。不出意外的红细胞在路上遇到了可怕的蓝色光束。就在几天后，女孩终于开始骨髓移植，父亲盼望着女儿手术成功。没一会，他的体内来了一个小天使，出现在骨髓废墟中。他用手抚摸着帽子，新的细胞很快长了出来，把荒凉的身体变成一片绿洲。没想到很快发生了奇迹，女孩的身体里再次挤满了送血的红细胞，这个身体也重新恢复了活力，而女孩也顺利地考上了医学院。就在去学校的路上，她突然打个喷嚏，竟然是花粉过敏。而在她的身体内，血小板正在忙碌的工作，一位红细胞帮忙捡起掉落的工具，虽然编号变了，但样子好像之前的安娜。随着警报声响起，一个白细胞快速跑了过来，问安娜你在看什么呢？安娜觉得以前似乎在哪里见过她。他们还没来得及多说话，花粉过敏源已经出现在身后。白细胞见状立马冲了上去，酷吃一宝剑就消灭了可爱的花粉病毒。恋爱可以以后再谈，现在他们要开始工作了。这是奇幻片人体细胞，原片好看，值得推荐。这是个有味道的视频，建议戴好口罩观看。一群小屁孩竟把排气玩出了新花样。就在遥远的1分钟前，男人呼吸困难，实在没忍住，二郎腿一蹬，扑哧放了一个纯黄色的气体，那味道熏的同伴捂住了鼻子。陈好尴尬的不停道歉，可让人没想到的是，同伴说你不行，说着走上前摆好姿势。妈妈咪呀，原来罗圈屁是真实存在的呢。红衣男一脸不屑，只见他一个助跑，竟然放出了跳跃屁。看到没，这才叫排气。他兴奋地跟同伴击掌，陈好瞬间脸色大变。远处传来砰砰的响声，几人循声看去，我的天啊，男人竟然开着屁来的，100公里只需1吨黄豆，这也太牛了吧！更牛的是，这屁还是自动挡，不知道屏幕前的你有没有被气味熏到？陈好觉得丢了面子，决定来点狠的。以下情节危险，请勿模仿。同伴见状，让他不要冲动，可他嘴巴高高撅起，吓得小屁孩们连连后退。他用点火装置靠近重达10斤的大腚，使出吃爷爷的力气，刺啦一下，瞬间点燃臭屁。他就像给足动力的窜天猴一样，飞到了100米高的天上。
由于没控制好方向，咣当一下子撞到了北墙，摔到地上没了动静。这下芭比 Q 了。陈好因为一个屁大点的事，成功的把自己送到人生终点，终于有了一室一厅的大别墅。就在同伴悲痛悼念时，突然他们闻到熟悉的味道。我的妈呀，陈好都成鬼了，还在继续研究放屁呢。